敏感问题，年代新闻张世哲、李博彦台北采访报道。另外带你关注的是，其实面对 NCC 的做法，立委真的是没有办法接受，有人就拿出这个证据来质问立委了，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处分呢？因为其实年代综合台之前虽然有违规的记录，但是罚款全部都缴清了，但是依旧面临了这么大的处分。有立委就说了，这根本就是柿子挑软的吃。针对年代综合台被撤照一案，立委炮火猛攻 NCC， 干嘛恁这真正鬼话连篇，你知无？因讲伊六档啦吼，违规几十届，人去缴钱啊呢？交通违规人去缴钱了，所以你听好哦，从头来对不对？人家你交钱，你本来就要对头啊来嘛。年代综合台接手才两年，竟然被撤照，立委质疑怎么能够盖瓜承受？红基金两个只，年代吼较无政治色彩啦。今日你拿 TBS 调中天。三立条民事，你来去甲主教速效，那无甲你包围，我甲你讲，包围一礼拜拢无走，你敢不敢啦、啊？你撤照啊，撤三立啊，撤 TBS 啊，敢不敢？也有立委痛批 NCC 没有统一标准，根本是乱开闸。这个乱扯，你就有轻重的嘛？附条件是对他有利的处分。那 TBS 在排在他前面，你为什么不敢处理？是他大台嘛？立委甚至要求 NCC 撤销对年代综合台的处分。行政程序法第93条，我们是按照这个法来做的。本席要求你这个撤回撤销处分。朝野立委难得炮口一致，对准 NCC， 要求还给年代综合台一个公道。年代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确实你刚刚看到这个 NCC 的主委。